大家好，我是西门子数字化工业集团的客服事业部的聂金龙。接下来我们看这个 TI 博图测试套件的创建向导。那么这个测试套件的这个创建向导呢，我们涉及到这些软件环境啊，就是如果说你只是需要的是测试套件加测试向导，那么前面的这些应该都是要涉及到，比如说 TI 博图 Step 7 V18，然后 PSync Advance 5.0，还有这个TI 博图的选件测试套件 Test Suite Advance V18，然后呢这里要讲的是这个 TI 博图插件Test Creation Visa， 就是测试用例创建向导。然后呢，在演示里面涉及到了有 LGF 库和 LBC 库这些相关的软件呢下载的链接，在这个西门子全球技术资源库呢搜索这些关键字，搜索这些数字，这些数字就可以直接搜索出来。这里展示的是这个测试套件搜索和下载。打开这个西门子全球技术资源库，然后搜索这个 ID， 然后呢，那你就可以直接打开相应的这个软件下载的网页，然后登录上去以后，你就可以直接下载了。下载完以后呢，它应该是个 ISO 文件这里是以这个 V17 Test Suite Advance V17 为例，它是 ISO 文件，双击这个下载完的 ISO 文件呢，它会加载到虚拟光驱里面，然后在虚拟光驱里直接运行 setup.exe 就可以启动安装。然后对于这个 test creation， 就是这个用例测试向导呢，下载下来以后解压缩，这个它也有一个安装向导，可以运行它安装向导，这是第一种方法，安装方法。当然也可以直接呢把解压出来的这个add in 这个文件呢，解压缩出来的这个 add in 文件直接复制到这个目录里面来。这是 V17 的就是在 TI 博图 V17 的这个 add in 这个目录里面，把这个文件复制过来，那么这个插件就相当于安装了。这是第二种安装方法。然后呢，安装完这个插件以后呢，在博图右侧的位置有个插件一个选项卡，点插件选项卡，你选中你相应的你要激活的这个插件，比如说这个 Test Creation 这个 add in， 然后选中它底下有一个，它默认是个叉，就是没有激活，下拉选择激活，激活有个提示点是，那么这个插件就激活了。这里是一个胶片的演示，就是如何这个使用这个 test creation， 就是这个用例创建的一个向导来创建一个测试用例。那么首先我们创建一个项目，博图项目，然后添加一个 CPU， 然后打开这个 LGF 库。当然 LGF 库首先要下载下来，并且解压缩到某个目录。找到这个库，打开全局库，打开以后呢，选择你要，比如说你想用这个块，并且想拿它做测试，那么就把它拖到程序里面来。加到程序里面来以后呢，首先要编译这个函数，不编译它创建不了这个测试用例。编译完这个函数以后，点右键，然后选择这个，它有这个选项叫测试用例创建向导，然后选择这个选项，创建调用环境，并且那个测试模板。接下来呢就出现了这个界面，然后勾选要测试的这个程序块，点下一步，然后再选中这个块，然后这个默认的选项给它保留就完了，点一下 Apply All 或者 Apply， 再往下走。往下走以后呢，就可以选择这个创建测试部。创建测试部呢，
勾上这个勾，然后你就可以选这个，它会自动列出来你这个要测试的函数，它输入输出这些参数，包括静态变量都可以列出来。然后这一步呢是这个向导给你创建那个变量的别名，然后你要勾选要赋值的输入，通常是输入参数我们要赋值，输出参数我们进行评估。打勾，勾完以后，你对输入参数输入一定的这个设定值，然后评估输出它到底是可以是相等，可以大于等于，小于等于，或者在某个范围里面。然后呢，做完一步，它的运行的时间是用周期还是用这个定时器时间在这里可以选。然后这里展示的是运行一个周期。然后加了这个测试步以后，再点加号，就可以再加一个测试步。就第2步是什么，第3步是什么逐步的把这个一个用力尽量的通过这个向导呢就给它配完了。这样的话，省得你自己在那个测试用力里手动的输入这个这些变量别名以及这个赋值变量的赋值以及评估这个 set。都不需要，然后通过向导呢就可以给你创建出来。比如说测试第1步，输入条件是什么，然后评估什么，我们先列个表，然后列完表以后呢，在这个test creation 这个创建向导里面就给它创建出来。创建这个测试用力呢，我们尽量便利，就是所有的边界条件，就尽量把这个输入输出输入的条件各种情况下都给它一个列出来，然后输出呢我们也尽量的把所有的情况都给它进行评估，这样的一个测试用力才是完整的。然后这个向导完成以后呢，它会自动给你加一个 DB 去调用你的这个被测试的函数，并且作为它的实际参数，输入输出参数关联上，并且在这个某个 OB 里面呢进行这个调用，这个都完成了。然后测试用力呢，它也给你加出来了。接下来你就可以打开这测试用力，如果说这个在向导里配置的没问题，就直接可以运行这个用力了。最后它就可以测试完以后呢，这个输出一个结果。这是测试用力创建向导，它比这个它更方便了，有这个插件。接下来我们看一个就是一个录好的一个视频的一个演示。首先测试用力呢，这个测试向导这个插件我们放到这个目录里面，这个是 V18 的一个环境，放到它这个插件 V18 博图 V18 的这个插件的这个目录里面来就可以。接下来我们在这个博图里面激活它它是要激活，激活完了以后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向导了。在这里面我们用的是那个LBC 库里面的一个指令进行演示。只要被测试的这个函数存在在这个 PLC 下面的这程序文件夹里面，那么我们就可以直接创建使用这个测试向导用力向导来直接就可以创建这个测试用力。首先要编译一遍，不编译就是刚刚出现的这个错误，这个说这个函数没有被编译。编译完了以后，我们再打开这个测试用力创建向导。那么就是刚刚前面胶片里面展示的这个界面，勾选要测试的这个函数，然后在这里点 Apply All， 然后选第3步，然后我们就可以添加测试步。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呢，在这里面呢，所有的输入输出以及静态变量都列出来了。然后运行的条件、运行的时间到底是用这个时间控制还是用周期控制都可以选。然
然后对输入参数进行赋值，对输出参数呢进行评估。对于一般浮点数来说，我们都需要给它这个判定它是在一个范围里面。对这个输入条件呢，输入参数我们给予一定的这个输入这个数值，然后判定输出它的状态，每个变量它应该是什么状态。这里是创建的是第二步。然后再加一步，第三步，根据你的需要，你需要多少步，你就创建多少步。同样的，输入一定的输入条件，然后对这个输出进行这个色的评估。那么呢，这个向导就执行完了。执行完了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它自动加了一个 OB 块去调用你要测试的这个函数，然后并且呢创建了 DB， 把这个 DB 呢跟这个你要测试的这个函数的输入输出相关联上，已经赋好值了。然后测试用例也创建出来了。就是有了这个创建向导呢，我们可以创建这个测试用例创建的更快，而且你看它这里面把所有的这个输入输出以及静态变量都用别名关联上了，定义好了。然后测试部我们创建了3个测试部，在这里面也展现出来了。好的，这个测试套件的这个用例创建向导就介绍到这里，谢谢。